冰箱作为保鲜保冷的家用家电，是万千家庭的标准配置。它作为体积较大的一类电器，当中蕴含着不少的风水讲究。冰箱的位置摆放好了，既能平衡厨房的火气，还有助于家宅运势的流通。但生活中总有很多家庭喜欢在冰箱上边放些杂物，殊不知如许会增加冰箱的风水负担，给家中的环境带来不佳的气场。因此，家中的冰箱上头尽量不要放置下面几种物品，以免运势受阻。1. 冰箱防尘布。为了给冰箱防尘，很多家庭的习惯在上面盖上一层布，它尽管能起到一定的遮盖灰尘的效用，却会阻挡冰箱的散热，使其散热功率加大，不利冰箱的长久使用。况且，即使是防尘布，也需定期清洗，还不如自己勤快一些。清扫的时候，顺手用擦布抹掉冰箱上边的灰尘，让整体环境看上去更加整洁干净。在风水上，冰箱上有一块防尘布，就类似于古代结婚时女方头上的盖头一样，会影响家里夫妻关系，容易出现第三者，因此必须要提高警惕才好。2. 绿色植物。不少人喜欢把一些绿色植物放到冰箱上，觉得如许可点缀家居环境，活跃生活气氛，但如许做是非常不好的。冰箱是电器，一定程度上五行属金，而绿植五行属木，按五行相克说法，金克木，会不利绿植的生长，因此冰箱上边的绿植出现枯黄枯败是很正常的现象。为了保持绿植的生命力，也为了冰箱周围整体环境的气场平衡，最好不可在上面摆放绿植。3. 不放杂物。一些家庭为了省空间，喜欢在冰箱上去摆放一些杂物，例如空纸箱或小型电器等，但谨记不要这样做，杂物太多会形成杂乱的气场环境，给家里带来霉气。并且冰箱在一定程度上也代表着家中的财库，上边放太多杂物不利财库充盈，因此冰箱顶部最好经常保持干干净净整洁，请勿杂物居多。4. 内部不宜空。冰箱除去顶上有讲究，内部也得注意。上头说了，冰箱是储存食物的地方，等于是财库，里面不宜过空，也不要有异味。但现在大多数年轻人因为工作忙碌奔波，有些甚至半夜才回家，因此很少会在家里面吃饭，致使冰箱内总是空空如也。要知道，长时间空置的冰箱象征着财库空空，没有钱财积累。因而最好是经常检查冰箱，及时给冰箱添满食物，也不要把食材在里面放出异味了才收拾，否则只会给自己家带来穷困气场。唯有让家里冰箱保持充裕干净，才可使家人过上衣食无忧、富足有余的生活。5. 忌摆放空碗。在冰箱的上面摆放空碗其实是很不好的，因为冰箱这个地方本身是家人摆放食物的地方，如果在冰箱上摆放空碗，那就代表着家里的粮仓空荡荡，这样寓意着家里人将会越来越穷，无疑是很不好的。所以一般来说，我们都需要知道这一点，然后注意避免在冰箱上面摆放空碗，以防财运变差。6. 忌摆放假花。很多人为了提升室内的美观性，会在家里放一些花，真花几天就会枯萎，因此很多家庭会摆放假花。但是从风水的角度来看，冰箱上千万不要摆放假花。
冰箱本身的辐射较强，会影响家中的气场。如果在冰箱上摆放架花，室内就没有生机勃勃的感觉，时间久了会变得死气沉沉，不仅影响家里的运势，居住者的财运也会受损。7. 冰箱不宜正对厕所。冰箱是我们存放食物的地方，而在风水学中，厕所是污秽之所。如果冰箱正对厕所，则会导致冰箱受厕所的污秽之气直冲，从而影响家人的运势，甚至是健康。这种状况可以移动冰箱避开方位，或者安装门帘进行阻隔化解。8. 窗户不要直对着冰箱。冰箱是用来储存食物的，某种程度上也算是财气之源了。如果冰箱直对着窗户，那么冰箱自身的气场就会从窗户流散出去，这就意味着家里的财气被冲淡了，那么自然就越来越穷了。现在的生活好了，人们越来越注重环境打造，要改善家居风水，提升生活品质，不一定要用到大型贵重风水用品，一些小物件也可解决问题。比如风水铜铃就是不错的选择，不管是挂于门前窗口，随风而动。铜铃的功效有很多，其中抑制五黄煞最为厉害。五黄煞为居家、办公等地的凶煞，五帝钱有着防小人、辟邪、避灾、旺财的功效。可将五帝钱摆放在家中的金库或者收款机内，能够起到增进财富的作用。将五帝钱安于神明炉内，可以起到辟邪的作用，并且兼具旺家运和财运的功效。在民间，很多人认为家里的冰箱朝南摆放可以起到聚财的作用。风水学中认为，南方是阳气很足的地方，冰箱朝南可以守住家中的财富，居住者在事业发展上能够得到贵人的帮助。不过，想要得到更多的财富，还是要自己多多努力，即使生活中有一些机会发偏财，也要谨慎一些，避免得不偿失。阳宅风水之中，五行相合极为重要。冰箱乃位于厨房，厨房乃为烟火之地，五行属火，乃表家宅女主人运势。冰箱则五行属水，乃为厨房之火，从而冰箱之上放置物品颇具讲究，若布置不当，则颇具破财之患。冰箱之上应放置与宅主八字五行相合之物，方可兴旺家宅财运。八字五行属金之人，适宜摆放五帝钱于冰箱之上，可兴旺家宅正财运。八字五行属水之人，适宜摆放风水球于冰箱之上。八字五行属火之人，适宜摆放太阳花卉于冰箱之上。八字五行属土之人，适宜摆放陶瓷瓶于冰箱之上。八字五行属木之人，适宜挂置风水葫芦于冰箱之上。冰箱使用小常识：电冰箱要放在阴凉通风处，避免阳光直射，远离热源。因为电冰箱周围的环境温度高，将增加电冰箱的耗电量。冰箱内不得存放易燃、易挥发的化学试剂或药品，有气味、有腐蚀性以及需要保鲜防干的物品，如鱼、酸碱、蔬菜、水果等。应用塑料薄膜或其他包装材料密封好，再放人冰箱内贮存。电冰箱开门时间要短，次数要少，开门角度要适中，可减少箱内冷气散失，有益于节能。发现门封条漏气，应及时更换，避免从封条的缝隙散失冷气。冰箱内的水分来自食品的含水量及开门时进入冰箱的空气中水分，
这些水分在蒸发器上凝结成霜，箱内温度越低，结霜速度越快，霜层也越厚。由于霜层传热比金属慢，阻碍了蒸发器的制冷效果，从而增加耗电。冷冻食物在食用之前应提前放人冷藏室内融化，这样即可降低冷藏室的温度，又能节省电能。熟食应冷却到室温后再放进电冰箱内，存放的食物之间要留有空隙，以便冷气对流，温度均匀。采用小包装可以减少冷透的时间，又省电，存取又方便。压缩机和冷凝器的表面每隔2到3个月应清洁一次，积尘越多，散热效果越差，耗电也越大。清洁时要拔掉电源插头，用湿布擦干净即可。生活时，气温过热对冰箱寿命有影响，而且水火不容对冰箱会严重破坏，进而导致家庭生活不顺利。冰箱的摆放禁忌一定要多注意。想要给家里布置一个好的风水环境，挡住那些煞气，风水大师建议家里挂一个趋吉避凶、招财进宝的五帝钱。五帝钱是最适合用于镇宅、旺福的，不管对风水的任何冲煞、催财、平安方面，都有非常好的避凶趋吉效果。红色寓意喜气、成功、忠勇，被视为能够驱邪化煞，而五帝钱力量强大，配合大红色的中国结，法力无边，能从根本上改善财运不足的先天命理，催旺后天财运，祝你财源广开，财路攀升。